肺部肿瘤，要说肿瘤和癌呢，它一个有的肿瘤是癌是包括在肿瘤内，那么肺癌的这个肿瘤呢有良性，比如说肺上个结节，你不能说它就是恶性，要经过病理检查。那么肺癌和肺肿瘤区别呢，就是有的结节呢是良性，肺癌呢肯定是恶性的。它的主要症状就是肺部的一些常见的症状，比如有的人呢，他有咳嗽啊，有的人会卡血，有的人呢会表现气短，这与他的分期啊，肺的那个肿瘤发生的部位有关系。一般肺部的肿瘤啊，它需要和肺部良性的疾病鉴别，比如说肺结核、肺部的一些那个感染。比如说乳牙肿啊，这些要鉴别，但是它从症状上无法区分。比如说你有胸痛，胸疼了以后啊，它会发生什么问题呢？也可能和心脏有关系，也可能是心脏表现出来的前胸疼痛，它也可能表现是肺炎的一些表现。所以和良性的疾病一定要鉴别，但是从症状上来说很难区分。